新制劳工退休金全年平均保证收益率前三年的平均数为准，也就代表2024年启用的利率是2021年至2023年的平均。劳退它是个人账户制，所以某种程度它是有点强制储蓄。好，所以当你退休的时候。 你的劳退的每个人都有个账户嘛，你的账户里面有多少余额，这余额就包含你平常提拨的，还有雇主帮你提拨的。换句话说，你可以领多少钱，就看你存多少钱。所以你如果存的钱不是很多，然后呢，你又活得很长。 那这部分你后面领的钱就越来越少。劳工只要年满60岁，工作年资也超过15年，就符合申请资格。不过要领得多，就关乎你何时申请。TVBS 新闻，徐坤山、黄冠伟、谢丹慈台报道。欢迎加入1800新闻1.0的新闻直播。大家好，我是王欣怡，欢迎各位观众朋友加入我们的直播留言区，在线上跟我们一起留言互动，一起聊天聊新闻哦。现在是下班时间，也提醒大家，这个下班如果遇到下雨的话，路上要注意安全。新闻首先，我们先来关心的是日前台中捷运发生了随机砍人的事件，影片曝光之后，很多人都抓到一个重点，觉得真的不要惹台中人哦，因为大家合力把持刀的凶嫌给制服了。而市府也说，其实检视整个过程。16个人，大家一起合力压制了凶嫌，所以这16个人可以终身免费搭乘捷运。但是呢，发生这个随机砍人事件之后，台中捷运2天运量减少了1/5，一天减少了5到6000人。台中捷运事件影片曝光之后，大家吓坏了，紧接着又佩服现场民众合力制服嫌犯。是否检视过程，肯定挺身而出的民众，有16个人可以终身免费搭乘台中捷运。中捷公司会给这些英勇的这些市民朋友们哈，有出力然后制服歹徒的这个市民乘客哈，给他们终身免费搭乘。这些人当中有大家熟悉的英勇长发哥，还有一开始没有搞清楚谁是行凶者的雨伞哥，以及夺走菜刀高高举起的灰衣男。还有看到行凶的时候已经蹲马步，远远准备应战的黑衣男以及他的太太。压着他的手，他还一直在随口打，然后大家都狂打他的头。因为前程他就用力把他手撑开，然后把他的刀拿下来。凶嫌被压在车门上的时候，有民众上前出把力，绑马尾的女子手上拿着眼镜，气愤地捶着嫌犯的头。还有换衣服的女子拧着嫌犯的耳朵用力扭转，手上有刺青的壮男看不下去推开旁人，自己上前出招超派铁拳，他们都在终身免费搭乘的名单当中，再加上混乱人群中相互帮忙的总共16人。市府清查比对身份，市长卢秀燕说还会在治安汇报当中安排表扬。事件发生之后，中捷公司表示这2天的运量减少了，事发前每天平均运量4万多人次，事件之后连续2天每天降为3万多，减少5000-6000人次，影响大约1/5。TBS 新闻苏泰云、许又祥、吴淑平台中报道。好，另外这几天让基隆跟双北地区的民众非常担心的，就是从基隆的医院逃出的涉嫌杀人未遂的逃犯哦，他19号其实就从基隆的医院脱逃了，直到晚上才发布消息，所以其实很多的家长也非常的担心哦，很多学校也紧急封闭了对外开放。幸好这一名嫌犯在落网之前都没有伤及无辜，但是这一次逃亡很多天才落网，基隆市长恐怕也要对卫生局还有警察局就责。学校群组突然炸锅，简姓逃犯在双北市啪啪走，让家长心惶惶。22号晚上传出落网好消息，大家都松了口气，纷纷在各个群组发出他的落网照片。毕竟除了他逃亡的基隆市学校先开出第一枪，关闭校园，好多天都没有逮捕消息，接着双北市、宜兰、桃园接连封闭校园，家长全都很担心孩子安全，也质疑基隆警方晚2天通报其他辖区警力，增加查缉难度。19号逃亡后就在基隆到处乱晃，但人早就跑到台北市，可是基隆警方直到2天后才通知北市警局，台北市接手开始调查，又拖了1天才晓得原来人20号搭着捷运进入新北市，整个追查进度整整晚了2天，这样的时间差让简姓逃犯有机会到处走还打零工。卫生局跟警察局两个局相关的一些工作跟有待加强的地方跟各位做一个很坦白的报告。
简姓嫌犯被台北地检署施以监护处分，要在基隆的这间医院五年，但才没多久人就逃跑了。现在基隆也要就责，强调当时医院没有在逃跑当下报警，过了五个小时才通报，加上基隆警察资讯没有及时公开，让其他辖区警力支援还有监视器超过十年没有更新，都是一大问题。而这回顺利将人逮捕，最大功臣是他们。再怎么变，他的走路模式是不会变的，走路的太样没有都会不一样，所以说变装、戴帽子、戴眼镜、戴口罩，对我们来讲，它不是我们侦办上的难度啦。从还没有接到通报就开始研究简姓嫌犯的踪迹形态，等到接收消息后甲级动员，全队都上工，调阅上百支监视器，不管换了几次装扮，最后仍然难逃法网。新北市鹰眼队结合各分局调阅监视器的人才，在最短时间破案，还给大家安全自在的环境。 TVBS 李伟华、刘新奎、苏佩宇，新北市基隆采访报道。好，现在是澎湖的花火节哦，但是呢，没想到贩毒集团也看到了这一点，准备要大捞一笔。运毒集团的首脑教唆一名女性男子来运毒，因为他把安非他命粘在他的大腿两侧，这俗称叫做空中飞人。但是因为走路的姿势实在是太奇怪了，所以还是当场被抓包。没想到失败之后呢，这个集团的首脑亲自上阵，把毒品藏在香烟里面，也被机场抓到。一名黑衣男子大喇喇从安检人员面前走过去，以为自己很自然，藏得够隐秘，只是他的走路姿势有点怪怪的，引起关注。安检人员直接拦下他进行搜身，果然揪出走路怪的原因。大腿两侧捆上强力胶带，里头夹藏安非他命，想闯关贩卖。就是看准澎湖花火节会吸引大批人潮，想趁机大捞一笔。日前，36岁吴姓主嫌教唆女性男子运毒，遭安检人员眼尖抓包，当场人赃俱获。失败后还是不放弃，身为运毒集团首脑的他亲自上阵，也被逮个正着。香烟打开，一包一包夹链袋，全部都是毒品。经本分局溯源追查，发现本案因为集团式犯案，随即兵分多路，分别在高雄及澎湖地区一举拘提三名涉案共犯到案，并于吴姓主嫌随身行李内查获，以香烟包装盒掩饰夹藏第二级毒品安非他命77.06公克，企图将毒品运返澎湖。警方总共查获338.36公克的安非他命，市价约50万左右。想当空中飞人运毒，却因走路姿势露出马脚，小弟不可靠，想自己出马，最后通通逃不过法网。TVBS 新闻方志成、严胜芬，高雄采访报道。在台南有一间连锁咖啡店发生了偷拍事件哦，嫌犯排队在这个穿短裙的女子后面，结果趁对方不注意的时候，手机就朝裙底拍摄，本来还想要再拍一次，当下就被其他的女客人发现，而且制止，这个嫌犯就赶快逃走了。警方获报到场之后呢，刚好遇到这一名嫌犯，还想要回来把自己的机车骑走，直接人赃俱获。咖啡厅柜台，两名穿短裙的 OL 专心的在看菜单，一名男子走进店内，排在女子的后面，假装在排队，但一只手拿手机，直接往其中的一名女孩子的裙底靠过去。全貌女子看到立即大喊有人在偷拍，指着嫌犯逃跑的方向。只见 OL 听到先是一脸惊讶，被害女子随后冲出去抓人，当下还是让嫌犯跑掉了。报警之后警察来了，嫌犯刚好又走回来，打算骑走自己的机车，当场被逮。你的手机先看我家吧。事发在台南西门路的连锁咖啡厅内，20号上午8点多，附近上班族 OL 准备买面包咖啡当早餐，遇上偷拍狼。在港偷去没呢？我来，我你来临时起意。啊，临时起意。有看过吗？没看过，没看过。对，而且他的行为这样，我觉得这样不好了。这名30岁的吴姓嫌犯不是店里的常客，没有前科，也没有在工作，随机犯案。赶赴现场，当场逮捕涉嫌偷拍的男子。全案依妨碍秘密罪嫌送办。咖啡厅开门做生意，穿短裙的消费者没注意后方陌生人有偷拍举动，还好有其他的客人发现，勇敢制止。现在警方要再厘清男子的手机里还有没有其他的受害者。TVBS 新闻顾守昌台南报道。
好，我们知道现在这个是几乎可以说是网红的时代哦。但是呢，大陆的官方在最近宣布了，包含在社群平台上，微博、抖音、小红书，全网总共封锁了三位粉丝数破200万以上的网红哦。原因是什么呢？因为这一些网红的共通点是，他们长期拍摄炫富拜金的影片，而且其中有一位粉丝超过400万的网红，他还说自己在北京有7间的豪宅，身上的行头不超过8位数就不出门。参观一下我北京的第一个家。对着镜头说要带观众参观北京第一个家的男子，是被大陆网友封为全大陆最有钱的网红王洪泉。31岁的他曾经说过，在北京有7套豪宅，身上穿的用的没超过8位数人民币不出门。全都是爱马仕，整个北京城应该没有比我爱马仕更多的了吧。王洪泉靠拍炫富影片在抖音拥有超过437万粉丝，但近期他一夜消失，抖音、微博、小红书全被投诉违反法律法规，遭到封锁。在北京开的精品店虽然还开门做生意，但店员对老板被封的事只字不提。我想问一下，咱们这边今天是在正常营业的吗？对，你要买东西的话，你可以直接去店里。来给你们看看好东西，我这个正常多年的鲍鱼啊，作为有用武之地啊。同样被全网封杀的还有他，在抖音拥有230万粉丝，自称广东豪门阔太的鲍鱼家姐。他经常高调向粉丝展示自己拥有鸽子蛋大小的宝石，还曾分享在自家豪宅花园会逛到很累，得途中休息一下。但目前抖音被禁言，小红书也查无此人。另外这位梳着油头拿着精品包的大陆网红博公子，同样也被发现，所有炫富影片都从抖音、小红书消失。多名大陆炫富网红一夜之间在网络被消失，绝大多数的网友都叫好，但也有人认为只要没违法为何要封，质疑官方是避免多数穷人看到富人产生怨气。 TVBS 新闻程序李明珍综合报道。日本传奇大胃王小林尊，他最近在他的纪录片里面宣布，过去20年来一直参加大胃王的比赛，看起来身体好像出了一些状况。他说自己连3天都没有吃饭，也不会觉得饿，所以现在决定要退役了。而医生就分析，这可能是长期暴饮暴食导致内分泌失调。拿起热狗疯狂往嘴里塞，点燃比赛氛围。日本大胃王小林尊曾连夺6届耐森吃热狗大赛冠军，称霸大胃王界，如今经传要退休。这场景难再见，46岁的小林尊宣布将退出未来所有大胃王比赛。他在串流平台纪录片提到，过去20年一直在这个领域，医生却发现他的大脑变得对加工食品排斥，让他相当担心，想要修复大脑及肠胃。当吃太多就会失去闻到食物的能力，忽视身体讯号。某一次3天未进食也没感觉饥饿。I'm Takeru Kobayashi, 6-time hot dog eating contest champion and Godfather of competitive eating. 暴饮暴食，不断吃着大量热狗等加工食品，专家就说这会导致常听见的内分泌失调，造成身体许多部位损伤。低的话会需要依靠升糖素，那大胃王常都是在暴饮暴食的情况之下，包括他们可能会不吃东西就好几天，那一吃就吃很大量的食物，那也会造成这类型胰岛素以及升糖素这类的内分泌造成一定程度的一个失调，恐怕需要很长时间在进食环境、时间、速度上进行调控，而脑部神经的反应也会受影响。如今小林尊专注于少量多餐，摄取更有营养价值的食物，试图重塑他的大脑，想要过上健康长寿生活。 TVBS 的新闻周玉峰、江木君、洪婷台报道。好，吃饭时间，我们来聊到的是现在通货膨胀，所以很佛心的店家大家都会推爆。桃园有一间无名的小吃店，营业时间一到就会有很多人上门排队，为什么呢？因为它一份猪脚饭只卖40元，顾客都说这 CP 值真的很高，而且卤菜跟小菜的价格也比起其他的店还要便宜老板娘就说，这是因为房东多年来都没有涨价，而自己也没有提高利润，才可以维持这样的价格。淋上卤汁酱油，撒上葱花姜丝，卤味品盘上桌，有猪皮，有豆腐，满满蛋白质，只要铜板价格。哦，他这里东西都很佛心价，而且很好吃。看到这个价钱，真的会吓一大跳，因为猪脚饭只要40元，顾客直说 CP 值很高。
位在桃园慈文路上有间无名小吃店，晚上7点店门一开，不到10分钟就有7组客人上门。尽管要等上一段时间，但从头到尾没有人催赶，全都耐心等候。对呀，就是说房东有给我房租都没有给我涨价这样子。哦，都没有涨价。对呀，给我真的给我很大的支持。所以你也没有转嫁给消费者这样。对呀。一份猪脚饭40元，单买一块猪脚也只要25元，其他的卤味小菜通通都低于许多店家，因为房东多年来没有调涨房租，老板娘也没有拉高利润，才会有这样的价格。因为只有一个人在服务，所以有时候会等很久。了解。对对对。但是还可以接受啦，因为像他这样。就是因为东西很便宜，很好吃啊。从备料出餐到结账，全都只有老板娘一个人力。老顾客知道她身体不好，很辛苦，常来捧场，甚至还会帮忙出餐。毕竟能在什么都涨的年代，用铜板价格饱餐一顿，也是种小确幸。TVBS 新闻大总经蓝婷桃园采访报道。北市警察局长张荣兴接任了警察署长，在今天下午呢，他也跟黄明昭进行交接。他强调，他上任之后呢，会着重在打击诈骗，而且也会跟行政院的打诈司法来进行合作。而至于最近让大家人心惶惶的基隆杀人未遂的逃犯脱逃，他说的确这个通报是有一点比较慢，也会精进检讨。张荣兴调派代内政部警政署署长。现任署长黄明昭转任国安局的副局长，署长则由台北市警察局长张荣兴接任，两人一起站在台上进行授接仪式。授接，双方除了交接印信宣誓，张荣兴也从3线3星晋升到3线4星，当上署长责任更重大。对于基隆杀人未遂犯脱逃，民众人心惶惶，署长认为基隆警方有疏失吗？基隆在侦办这个案件的时候，台北市是在2天之后才接到这个通知呢，那在这个时间上是确实有点慢了一点，那未来我们会再做这方面的精进跟检讨。张荣兴日前也卷入和角头宴会，尽管他强调是不实讯息，外界仍有不同的声浪，但并没有影响到他接任署长的位置。不过他指出，比起黑帮，未来会着重打诈，尤其现在的诈欺，人民最感到不满的。所以我上任之后，最主要就是对于打诈，包括这个诈欺犯罪防治条例、洗钱防治条例、通保法，以及这个科技侦查法，这个四法会从源头跟相关部会一起来打击。针对接连发生的远警自强案，张荣兴承诺未来会精简远警工作，减少重复性的勤务，强调自己把远警当家人，不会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期许大家都能当快乐的警察。TVBS 新闻综合报道。来看到今天大家非常关心的就是中国大陆的解放军宣布呢，东部战区要进行对台湾今天跟明天在台湾周边进行军演，而包含了金门、马祖、乌丘与东引岛呢，也是在范围之内，目的是要惩戒台独。对此国防部也回应了，已经派了海空以及地面兵力来应对。23号上午，中国大陆解放军东部战区无预警以惩戒台独为由，连续2天展开名为“联合利剑 2024A” 的大规模围台军演。从大陆官方曝光的军演画面能看到，舷号533主要负责反潜、防空、对海、对岸打击的南通号飞弹护卫舰和歼系列战机。共军声称，这次军演派出包括陆军、海军、空军、火箭军等兵力，还公布演习5大区块，除了包围台湾本岛最近区域在东部，金门、马祖、乌丘与东引岛周边也在军演范围内。我正跟随东部战区海军伊洋舰编队，在台岛北部附近海域执行战备警巡任务，在我身后就是号称台岛北部门户的彭佳宇。拿共军这次演习区示意图重叠比对国防部公布的防空识别区图像，可以发现陆方5个演习区块都在我方防空识别区内，也就是说陆方维持一贯态度，坚持海峡中线并不存在。对于这种不理性的挑衅、破坏区域和平稳定的行动，国防部表达遗憾。国军已经依照经常战备时期突发状况处置规定，
减派海空以及地面兵力应对。中国海警14509，请立即转向，尽速离开。陆方宣布围台军演一小时后，大陆福建海警也公告，在乌丘与东引岛附近海域展开综合执法演练。海巡署公布的画面，肉眼就可以看到中国大陆海警船以编队方式航入东引、乌丘等离岛水域。在海巡全程暗海监控并调度巡防艇搜证驱离后，四艘海警船航入时间大约一小时后离去。TVBS 新闻陈旭、王韵婷、林敏珍综合报道。好，我们也知道解放军其实在近几年呢非常积极的发展，而且预算一年编得比一年还要多。而在这个月初呢，中国大陆的福建号航空母舰也完成了第一次的海上测试。而现在国际智库跟我们的国防部对这个航空母舰当然也是格外的关心哦，因为这一款航空母舰它的吨位直逼美军的尼米兹级哦，也具备世界唯二的电磁弹射能力。但是大家最关心的当然还是这个福建号到底什么时候可以正式的投入解放军的军队来进行服役呢？共军的研究学者就推估，在进度如果没有任何的延迟之下，福建号最可能有可能在2028年才能形成完全战力。在汪洋上平稳航行，大角度右转后的水面航机也干净利落。中共海军东动三型航舰福建号在五月初按进度完成海上测试，官方也使出了最大力道反复宣扬成果。事实上头一回出海能验证有限。山东舰在做的时候，他第一次海试大概就3到4天而已啊，那这次他搞到9天啊，但是他8天他就结束就回来了。但这次可能吨位稍微大一点，一个是要找出问题来修改，另外一个就是要找写未来可以写出他相关的操作手册既定之类的，所以他会经过很多次的一个海试。但是这次我们看到纯粹就是船出去跑一下，因为他的舰载机等等都还没有上去。中国大陆官媒事后也指出，这一趟只测试了航速、操作等基本性能以及动力运作跟电力系统，但从外观来看，除了空荡荡的飞行甲板，更显得福建舰吨位庞大，其余的设备细节仍在深水区。它的四面的这个相位阵列的天线，其实它的角度也已经跟山东舰不太一样，它更偏向就是船舷两侧，这个也就是啊，因应未来可能所遭受到饱和攻击的时候，因为无论是攻船飞弹啊，或者是现在可能面对的无人机，都是从左右舷攻击的可能性。那它在船首的前方两侧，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有光电的征收系统。实际的目的呢，可能是因应跨界值无人机的攻击。设计上看似对未来的战争景况有着更多考量，使得国际之间格外细究福建舰的能耐。像是8万公吨排水量，世界上只逊于美军的核动力航舰，也远超过解放军既有的山东舰6.6万吨和辽宁舰的6万吨。美国智库 CSIS 更预估，福建舰舰载机的数量将达到60架，加上电磁弹射如果到位，兵力投送能力将跳跃性突破。就像是055的万吨驱逐舰，它在2017年下水，2020年成军，可是它的实际吨位啊，13000吨，我们是到今年2024年的时候，它的那个央视才实际宣布这个数字啊。那对于福建舰也同样是如此，仍是莫测高深。那如果顺利的话，就是2025或是2026会纳入到海军的序列。那我纳到海军以后，我开始要去发展训练我的人，然后再来跟其他舰队做编队再训练，可能还要2到3年。所以这样加起来，就算2026成立，那能够变成是真正有战力的，像山东舰这样子，好的，可以到处带着编队跑，可能就是要到2028左右。开工没有回头箭，福建舰入列服役到形成全战力，只是时间问题，也将让解放军成为亚洲率先拥有3艘航舰的优势武力。现在也在那个大连海试的辽宁舰的话，它其实已经改得更像山东舰。那我们可预知的未来，也就是大概今年下半年到明年上半年，山东舰也要进行这个入屋级的那个厂级维修的话，它会改得更像福建舰。因为
解放军他实际上他对于第一岛链甚至第二岛链的掌握，甚至还有印度洋的掌握，他需要两艘以上的航空母舰。为了国家拓展海权而打造的庞然大物，主要用途是为了远洋部署，或是阻止美国和盟邦大兵力介入区域争端。中国的利益到哪里，它的航母就要到哪里哦。那当然了、这个部分也可能会引起呢，所谓中美在这个印太地区的一个安全空间的产生了、因为产生军备竞赛。特别是福建舰一大目标是搭载逆踪舰载机，也让今年四月日本把加贺号护卫舰航舰化改装，看似更像中共军力扩张的外溢效应。我想这个加贺号呢，它原来是出云级直升机驱逐舰了、如果改放这个 F-35B 的这个战斗机的话，那显而易见的，它的更有攻击力量。日本呢，它为了要这个这攻击最佳防御的一个所谓的它安全保障的一个转型的一个最佳写照。情势持续紧绷，大国强军动见观瞻，让区域内的每一份子不得不料敌从宽。TVBS 新闻，徐坤山、叶甫报道。来关心哦，最近的立法院可以说是非常的热闹、而现在呢又要续审国会改革法案。青绿的作家石坂弥夫他就贴出了大陆流亡作家袁宏斌曾经就披露大陆要对台的统战计划呢，就是习近平指示战场在立院。但是这样子的说法呢，当然也被傅昆萁怒呛哦，说过去也曾说北京收买新潮流。提早两天两夜排队，国民党要拼24号第一个送案，把国会改革法案最后拼图完成。但青绿作家石坂弥夫贴出大陆流亡作家袁宏斌二月曾披露，大陆国家领导人习近平只是要占领台湾立法院，对比立院状况，如同照剧本演出。他们过去也是说北京收买了新潮流，民进党随时可以收买的人。我想我们在这里讨论是浪费人生。不想随风起舞，但民进党大党鞭柯建铭也直言立院变成习近平的管辖范围。在散播假讯息，还是在进行认知作战？我个人可以负责任的跟大家报告，没有人受益我。不满被贴上红标签，蓝白否认，口径一致，倒是傅昆萁反咬民进党这件事。我们也收到线报，这个民进党已经动员了中南部的黑道。要到台北来，请问副总召，你是做什么白日梦吗？明天应当至少会有将近2000人次的发言登记。看来不选择武斗，再祭出暗海战术，但现在连外媒也有质疑声音。彭博指出，亲中反对派企图削弱总统权力，会让赖清德在治理上有困难。国民党特别召开国际记者会，好好说明清楚。It has nothing to do with anyone, anything.Beyond our air defense identification zone. Nothing you can suppress the parliament with street actions.直现场外媒德国之声提问，反质询明文定义，吴宗宪说立法院完成后再跟人民做交代，民进党立委就说这不就是黑箱，最喜欢的是用书面来处理，就怕有理也解释不清。民进党八位立委一字排开，接着民进党后设立国会改革澄清专区，看来各阵营想捍卫自己立场。 TVB 新闻，小年轩台北采报道。而立法院日前在表决国会改革法案的时候，他们采用的是举手表决，也引发争议，因为民进党认为举手表决没有办法记名，如果未来要申请释宪的话，可能就没有办法合乎规定。而另外民进党立委钟嘉宾今天质询的时候，也对立法院秘书长周万来怒呛说，如果未来无法坚持的话，保证会把他从主席台赶下来。你很清楚我是针对书，不是针对你嘛，对不对？当时我想是应该你针对那些资料、会议资料嘛，对不对？好、我没有出手攻击你，我没有。这真的是立院秘书长周万来的真心话吗？郭国文自17号抢了周万来手中文件之后，6天后再登台。你有惊到无？当时是有一个惊讶而已的，我不知道。干嘛出来修惊？倒没有，但因为有点刮着伤了。郭国文没有道歉，只确定周万来身心灵都没事。不过绿营立委想问周万来的是举手表决，请要我们未来的法案表决要确定用具名的方式，确保我们释宪的申请可以合乎要件。秘书长，你如果未来不能坚持这两点，我们会保证
把你从主席台上赶下来。身兼招委的钟嘉宾话说得很重，接棒质询的罗志强赶紧送暖。你有没有被吓到？我不会，我不在乎这个位置。来讲讲因素是什么？当天是不是发生民进党立委拔掉国民党的这个计票卡？但举手表决到底行不行？其实按照法规没有明确规范，而这五项表决方式，院会最常见的就是表决器表决。至于投票或是点名表决，如果两方都没有过半数时，该案就不通过。举手表决，都是在这个委员会里面进行，因为它主要是一个重大的议案，它涉及到宪政的体制，它涉及到人民的一个权利。如果说可以用表决器来表决的话，那当然可以清楚的呈现说所有的一个委员的一个态度。未来如果要申请释宪的时候，大法官有解释过，只有在行使立法院职权投票表示反对的委员才有资格一起来参与申请释宪。民进党对投票方式有争议，但要不要修法目前还没有规划。 TVBS 许佳瑞、谢文祥、钟宣、杨佩瑜台北采访报道。好，我们来看到的是，难道又出现了吸金案吗？台中市议员就开记者会指控，有一对蔡姓夫妻，他们声称拿到了台中西屯区殡仪馆4.8亿元的 BOT 投资开发案，所以就邀请亲朋好友来投资，结果至少有六位朋友被骗了将近5亿元。台中市政府就澄清，目前四个殡仪馆都没有 BOT 委外工程，而至于被指控的这个蔡姓夫妻呢？这个投资者说，他们已经人间蒸发。台中市议员踢爆，有人假借承包台中市府生命里一处工程，大打投资名义，到处吸金。蔡姓夫妇就拿市政府的案子画大饼，说什么投资案多大多大，他关系多好，中风10年被骗的，全部的土地都不见了。受害金额最大的是他，张先生。议员说，原本张先生在台东鹿野有10多笔土地，市值将近4亿，但10年前他中风后，土地建名登记给亲戚管理，却遭人诈骗，甚至土地都被卖了。律师说，遭指控的蔡姓夫妇以要在鹿野盖殡仪馆为由，拿着盖有张先生印章的授权书向亲戚们申办移转土地，就算是这样，卖土地的钱也没有返还。近乎都移转过户之后，可是蔡姓夫妻他们却没有将相关所出售土地跟建物的价金返还给张先生，所以张先生之后才发现，哇，整个过程他完全是受骗的。还有受害者跟蔡姓夫妻认识多年，认为他们曾承揽台中市生管处崇德殡仪馆修缮等工程，当对方拿出伪造的西屯殡仪馆 BOT 案合约书招揽投资时，才会不疑有他，投资了将近1000万元。他都后来都没有下文，这是109年的事情。那我等了3年，那我为什么没有说出来的原因，是因为他我签了保密条。加上他又有黑道的背景，所以我一直都不敢说。等到了我去跟市政府去用写信的方式，我才发现这件事情上当。台中市府澄清，目前四个殡仪馆都没有 BOT 案，追查以前相关的合约签名也都不是蔡姓夫妻。据我们了解，目前这个蔡先生没有承担我们的案子，那我想这就是骗术了哈，他的话术。议员说，目前了解大约有6名受害者，受骗总额接近5亿。被害者除了已经提告，也现身说明，希望别再有人受害。TVBS 新闻苏泰莹、洪彩伦台中。采访报道。艺人谢和权的夫妻呢，遭到前妻提告侵害配偶权，而就在今天下午呢，谢和权夫妻也带着赔偿金总共134万元的现金现身新北地检署，不过前妻没有出现，只有委任律师出现。从新北市府发的黄色宝贝育儿袋中拿出整叠1000元钞，一共134万多，这是法院判决要给前妻的赔偿金。艺人谢和贤和妻子现身新北地检署，原本打算要当面点交还债，但前妻 Kiana 没有出现。我们真的很想要赶快把那个钱还清嘛？对啊，不然的话，大家应该也都看了很腻了，和贤世家还没下档吗？希望可以用钱净化一下人心啦，希望他拿到钱过好日子，好好生活，这样各过各的。前妻 Kiana 在
在110年对谢和弦和他现任妻子提告侵害配偶权，最高法院二审判赔120万，包含诉讼费和利息，总共134万。Kiana 也在 IG 现实动态回应，因为有出国行程，最后事情委任律师到场点交，但双方纠葛还没结束，两方之间还有官司。谢和弦妻子陈香妮对 Kiana 提告妨害名誉，因为他之前说我是小偷嘛，偷他的病历什么的，然后他一直说他有那个证据可以证明我是小偷，所以我还想说就是不知道他会不会拿出证据来。没有，他一直说他有很多证据，但是最后都没有。应该算是第三还是第四次开庭了，然后希望他可以出席。指控 Kiana 已经两次没出庭，尽管前一案债务已经还清，双方还是透过社群隔空互呛。 TV 新闻吴俊璇、黄金梅新北市报道。国际消息，我们来关心的是墨西哥即将在6月2号的时候举行总统大选哦，而结果目前民调排在第三名的总统候选人阿尔瓦雷兹，他周三的时候在举行造势活动的时候，没想到有一阵强风直接吹垮了舞台，而且这一个意外呢，也造成9个人死亡，至少54个人受伤。而阿尔瓦雷兹在确认自己的伤势没有大碍之后，也赶快回到现场关心大家。墨西哥总统候选人阿尔瓦雷兹在舞台上喊着口号，没想到强风吹来，下一秒整个竞选活动舞台竟然被吹倒，竞选团队与民众惊慌躲避。民众惊魂未定，坐在地上等待救援。当地州长表示，这起意外造成9人死亡，其中1人为儿童，另外还有54人受伤，送医治疗。阿尔瓦雷兹被送医后又回到事故现场关切受伤民众，因为现在是选前的重要时刻，他还落后于执政党候选人雪恩·鲍姆以及反对党候选人加维斯。La seguridad ha sido un fracaso en este sexenio. La única persona que haya gaseado a policías en la Ciudad de México con sanitizador. 在辩论会上，两人针锋相对。身为前首都市长的执政党候选人雪恩·鲍姆以60%的支持率遥遥领先，国会参议员加维斯则以30%占据第二。Es inédito, pudiera parecernos extraño y sorprendente en un país de carácter machista donde matan 20 mujeres al día. 墨西哥的总统大选将在下个月2号登场，不出意外，墨西哥将迎来史上第一位女总统。TVBS 新闻综合报道。美国中部从周二开始呢，受到至少18个龙卷风的侵袭，有其中又以爱荷华州感觉是最为强烈的，一整个小镇几乎都被夷为平地。目前已经确定至少有4个人死亡，35个人受伤。That's the tornado you're seeing on the ground, folks. It's a pretty violent looking one. 警笛声大作，美国中部从周二开始遭到至少18个龙卷风袭击。爱荷华州的风力涡轮机被应声折断，引发熊熊大火。It's devastating. I've lived here all my life. I'm just praying that everybody was safe. Everybody's safe and nobody got hurt. 从空拍画面可以看到，重灾区爱荷华州的格林菲尔德镇满目疮痍，几乎看不到完整建筑。因为扫过格林菲尔德镇的龙卷风强度达到 EF3 等级，同时也是2024年最致命的龙卷风。She lost one of her classmates and his wife.And the last I heard, they hadn't found the wife's body. It was actually all gone. Like, you can't even tell where we lived.龙卷风肆虐，已经传出4人死亡，至少35人受伤，也造成大规模停电。爱荷华州、威斯康星州、伊利诺州到德州有近20万户停电。Because the hospital was so damaged, they were actually taking patients out of the hospital and bringing them to the parking lot of a lumberyard. 小镇设施严重损坏，居民的毕生积蓄也都没了。Earn every dime, you work hard.And then it's gone. I think they said it was about 7 seconds that it came through and it was done.
虽然周三龙卷风的影响减弱，但是随着龙卷风出现的狂风、雷暴和冰雹，仍然严重影响美国中西部延绵2400公里的地区，龙卷风灾情恐怕继续增加。TVBS 新闻综合报道。来关心俄乌战争目前的状况，俄罗斯积极的进攻乌克兰的哈尔科夫，而乌克兰呢，他们则宣称他们在黑海又击沉了俄罗斯有一艘配有飞弹的巡逻舰。哈尔科夫乌军趁夜晚加码发射 M109 自走榴弹炮，这回总算无后顾之忧，因为155毫米口径补给弹药终于送到位。这之前，哈尔科夫沃尔陈斯克可是岌岌可危。不断有伤兵紧急送医。过去一天，哈尔科夫还是有多处民用设施遭到锁定攻击。Цей будинок цієї ночі став ціллю росіян. Поруч поцілив ворожий безпілотник. Одразу ж зайнялась масштабна пожежа. Як бачите, хата вигоріла майже дотла. Прильот був в літню кухню, а ми спали. Бачите, ночі. Ну, воно почало горіти, все розвалилось там ото. 同一时间，俄罗斯也加强宣传，士兵已经开着军车进到边境占领的普莱泰尼夫卡村。街道两旁民宅早已空空如也，没有半点人烟。不过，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不断强调，哈尔科夫战线已经趋稳。他更担心的其实是乌东。Покровський напрямок та інші Донецькі напрямки, Краматорський, Урахівський зараз залишаються。乌克兰第24独立机械化旅不久前就在战略高地查苏夫亚与俄军上演惊险壕沟战。士兵们挺过一波枪炮攻击后，再冒险步步往前，要直捣前方不远处藏匿的俄军。Крой, стой, не нахуй поешь, урод. 最后成功逼出俄军投降，对外大喊不要开枪。Тихо, він каже, не стріляйте. Що, надумав вивазити? Чи ні? А? Виходь! Виходь! 画面随后出现一名俄国士兵缓缓爬出。除了东部战线，乌克兰也加强削弱俄罗斯黑海舰队，宣称成功击沉俄军在该区最后一艘配有巡弋飞弹的小型巡逻舰旋风号。这之前19号时，乌克兰也击沉另一艘黑海扫雷舰，重挫俄国海军士气。一辆辆飞弹发射车就定位，俄罗斯21号也首次公开举行战术核武演习，第一阶段就动用了伊斯坎德尔和匕首级音速弹，说要回应西方挑衅。讽刺的是，俄罗斯极音速物理学家马斯洛夫从2022年乌军拦截匕首极音速弹后就被逮捕，他21号确定被依泄密叛国罪判处14年有期徒刑。另一位遭俄国清算的还有他。I had no right to lie. Therefore, I outlined all the problematic issues that exist today. 同天，曾率领俄国第58集团军在扎波罗热一带作战的司令波波夫也被俄国依大规模诈欺罪逮捕，是否借此对说真话的俄军杀鸡儆猴留下想象空间？ The Russian attacks are directly targeted at the civilian infrastructure. Infrastructure like electricity, what you need for daily life.戴着安全帽、一脸沉重，德国外长贝尔伯克接力访问乌克兰。这次他特别探访严重受损的中部电厂，除了呼吁各国加快提供防空系统外，路透社引述消息指出，德国将加码军援38亿欧元。另外，欧盟也批准将俄国冻结资产收益提供给乌克兰，宣示西方国家挺乌力道没有改变。铁新闻综合报道。香港的沙田水泉澳商场也发生了砍人案，有一名男子他拿着刀走进快餐店砍伤女店员哦，客人跟同事上前制服也都受伤了，总共有5个人送医。
举着刀不断叫嚣，不少勇者冲上前设法阻止他的行为，双方展开激烈对峙。警方到场将嫌犯压制在地，并用黑布盖着头，避免他再度失控。咁就有几个一齐夹住佢，咁啊系咁打甩咗佢把刀落嚟咯，跟住再先上前夹佢咯。当下民众看到身边有什么就拿来防卫，有人举着铁梯，有人拿铁棍或告示牌防卫。香港沙田水泉澳商场22号晚上7点多，一名43岁男子拿着刀走进快餐店，砍伤女店员。客人及同事看见这一幕，上前制服，也受伤，其中一人伤口达8公分，甚至有孕妇惊吓过度，总共5人送医。警方初步了解，这名嫌犯有就医记录，而且曾经到快餐店用餐。隔天一早，店家照常营业，还是有客人不受影响，照样到快餐店吃饭。唯一不同的地方是，商场紧急加派保安巡逻，确保民众安危。毕竟发生的地点就在手扶梯附近，又有天桥串联街道，人潮相当多。我都惊啊，惊我啲孙佢成日走嚟走去噶嘛。请多啲保安咯，多啲人嚟巡下行下咯，咁啊好啲咯。職員應該要謹慎啲，留意多啲嘅嘢，同埋啲社工要真係留意一下，社區處留意一下咯，房屋處經理應該要留意一下，即係啲家庭嘅問題咯。社署表示，嫌犯并不是社工的跟进个案，目前警方还要调查他的行凶动机，还有这把刀又是从哪来。但还好人已经被逮，目前还在医院留医，否则在人来人往的商场当众持刀砍人，民众怎么安心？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在云林有一只8岁的发斗犬走失哦，那主人当然非常的不舍，悬赏10000元要找到它。你在哪里？这是云林土库许先生心爱的法斗犬，3月底走丢了。饲主协寻，还四处发送传单，悬赏10000元。这是一个寻狗的故事。这位主人为了找寻他的阿拍，来跟着六房妈祖。主人自己当人体看板，挂着告示牌参加庙会祈福协寻。他还雇用了广告车，在土库附近放送协寻的消息，还有阿拍的特征。8岁左右，体重10公斤，有晶片，狗毛米白色，淡淡有一粒肉瘤。右眼白内障。阿拍是8年前从朋友手中认养。许先生说，这只法斗很黏人，总是围着他转。他出了门就在门口痴痴的等。3月底，家人带他去公园遛狗，没注意到他走了出去，不见了。他网路协寻，也怕长辈不看网路，所以也大街小巷的走。宣传车1个星期就10000多，还找过3名宠物沟通师，还是没有下落。就是我们有透过宠物沟通师，然后还有发传单啊，然后找广告车这样，然后大致上花了快3万块左右。阿拍是一只老狗，陪伴主人8年的时光。许先生家中还有另外一只法斗，是阿拍的孩子。之前父子玩在一起，现在孩子形单影只，主人想方设法要找回阿拍。TVBS 新闻张崇敏、吴淑平，云林报道。好，真的太夸张哦！台南的图书馆的饮水机居然被当成自家的，很多民众呢一开门就去装水，也导致 B1 到5楼的饮水机全都没水可用。求求你，图书馆的饮水机贴出了公告，请求读者装水以500cc 为限，因为不少读者把这饮水机当自家的，每天一开馆就来抢装水。奶瓶的大小，那种有手把式的，大概2000ml 吧。对，还有的不止一罐牛奶瓶哦，可能2罐3罐，都是那种大帆布袋装起来这样子，很专业，都知道要用大的容器来装。在台南市新总图也一样，就有长期在图书馆进修的读者说，这样的行径3年前就开始了。2021年的，大概都2-3000cc 那种。对，就很困难啊。水都弄光这样子。对啊，而且真的就是那几个，反应的也没有用啊，就还是这样。民众一开馆就来大量取水，饮水机紧急制水需要1到2小时重新煮沸，新总管就曾发生地下室到5楼饮水机全部没水的窘境。我就要自己自备大水，不然真的没水可以用，不然就要到附近的 Seven 买。这样子，已经其实很多人都是熟面孔，规劝到我们都已经认识他是谁了，但是就是屡劝不听，这种状况还蛮严重的，所以我们还很苦恼，就是毕竟就是算是公用公共财嘛，然后饮水机也不是说你专属的啊。
把公共财当自家的部分读者屡劝不听，避免影响其他人，图书馆只能贴公告，求求你发挥公德心。 TVBS 新闻顾守昌台南报道。来看北海道函馆最近封什么美食。北海道的特色拉面主要以盐味、酱油跟味增为主，函馆号称是盐味拉面的圣地，没想到最近的美食话题却是画面中的这一家，主打博多超浓郁豚骨拉面的另类快闪店，号称只卖百日，结果一开张天天吸引众多的饕客排队品尝，还有人成了死忠熟客，经常造访。100日で閉まるラーメン、今日が100日目です。ご覧ください、開店前からですね。歇业倒数计时的日子，会有民众在早上11点营业前的一个半小时就跑来排队等候，甚至有备而来，随身带着折叠椅，一切的一切就为了销魂又梦幻的豚骨拉面，怕以后吃不到了。こってりしてすっごい美味しいです。今日最後だったんで、子供たちと一緒に来る。また来たいですね。もっと早く来てれば。記念付きっていうのもある意味面白いと思いますからね。またチャンスがあったらまた食べたいですよね。讲到期间限定，相信有人就会心痒痒。这家名为面场农豚的拉面店一开始就直接张贴只卖百日的公告，而招牌的豚骨口碑爆棚，就连采访记者也沦陷。こちらですね、豚骨にチャーシューがいっぱい乗った新メニュー。なんと閉店の10日前に完成しました。いやもったいない。嗯，好吃呢，还这么可爱。其实老板平常就在北海道南边的北斗市卖拉面，但自己喜欢九州的豚骨口味。日前突发奇想，想在函馆这个以盐味拉面闻名的城市，测试在地老汤们的味蕾能不能接受九州风的拉面，于是主推豚骨系列，而且就卖100天。三种猪骨熬煮的浓郁汤头，加上细面，再铺满细葱，搭配叉烧。有趣的是，这款新口味还是店老板在歇业前的最后10天才测试成功，推出之后一样大受欢迎。严格来说，店家从头到尾总共营业了106天，终于来到了最后一日，依旧满满的人，许多饕客不死心追问，都这么欢迎了，难道不能继续卖下去吗？やめるんですか？本当にやめます。別の場所で出すというか、ね、そういうふうにお客様にも声かけていただいてるんですけど、もうここは100日で閉店って最初から決めてたので、本当にここのノートの味は今日で最後です。店老板表示，汤头熬煮真的超费工，百日快闪的计划不会延长，未来回归本店经营，也不会再制作类似口味的拉面。整理好店面，拿下布帘，店家也衷心感谢这100多天以来大家的光顾，还有热情回馈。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TVBS 新闻徐启邦综合报道。智能家电、移动式平板也很夯。串流平台打开影片，看到爽或是浏览网页有兴趣的话题，旋转倾斜调整到最舒适的位置，这不是你我一手就能掌握的手机，放大再放大，它是27寸的移动式平板，不仅如此，它还能移动，不再局限于定点看电视，不管我现在是正经八百的看电视，又或是窝在沙发里面耍废，又或者是要躺着，都可以看好看满。家电都是越做越智能，因为要迎接这个懒人商机，现代人生活非常的忙碌哦，所以像是这种功能型啊，然后还有就是一机多用的家电，其实都非常受到消费者喜欢。追剧的族群啊，或是有在家里需要，比如说远距离上课或是开会的这样的族群，都非常适合。长工懒人商机，还有业者推出折叠型无线可吸式的触控萤幕，横视看不够，可以转成直视，用不到时收纳成行李箱大小，方便。期待，不然可能我们电视就拿来看，比如说有线电视、第四台这种。那现在其实因为电视功能越来越多，比如说你是很喜欢在户外，
但是你又希望说我平常在户外的时候观看 YouTube 用大荧幕，看准消费者不再满足于单一功能的传统电视，不少业者也要抢攻多功能平板这块市场大饼。这一家业者推出的大平板同样可以移动，并且内建摄影机跟麦克风，可以视讯直播跟着影片健身。比起一般的电视必须固定在原位，这类的移动式平板携带上更方便。不过有网友实际使用这类的面板后指出，电池续航力大约只有3个小时，比起笔电的5个小时以及平板的10个小时略为逊色。荧幕大小方面超过20寸反而会碍手碍脚，重点是搬家时会很头痛。家电功能求新求变，就看各位消费者能不能买单。TVBS新闻林永春、敏捷台北采访报道。高雄街头最近出现了一辆面包车大小的可爱小车，蓝白色的小车，车身圆润，外表超萌，重点是连要上车，车门是从前面开启，特殊的开门方式让人忍不住会心一笑，但它真的是一辆小车，而且还能一次搭载两人。那先发动的车一下，小车上路吸金度破表，其实它的来头可不简单。这辆 BMW Isetta 300 1958年出厂，距今66岁，极速每小时80公里，油箱约15公升，足够从高雄开到台北。由于外形可爱超萌，又被称为泡泡车，全球共生产了16万辆。乐趣啊，对，它不是开快，它是开那个感觉。日前在路上行驶遭到野生捕获，一度引发粉丝热烈讨论。我非常非常激动，你从来不会想说这种车会存在你的眼前，那它还要能够在车上跑哦，那你根本没办法去想象。Isetta 300除了从车头开门，也没有冷气、音响，甚至没有油表，而且排挡杆还在驾驶左侧，得特别习惯。就连车顶天窗除了透气，居然还是为了用来逃生。但虽然是爷自备的古董车，可是让从事贸易的黄先生越看越喜欢，等了近10年才有机会下手收藏。10年前就很想买了，那现在又涨价了，不赶快买，下以后会更贵。昨天刚做好，该开回来，那个线条啊。V 型啊，都是特别设计的。同款车10年前只要50几万，如今已经涨破100万。而黄先生今年初从日本引进，连同维修共花了140万元。由于本身是贸易商，偶尔才能挂上试车牌外出修缮，也证明只有真爱才能不顾代价也要拥有。 TVBS 新闻赵立和一信高雄报道。39岁的以下的劳工有超过20%没有存款。我自己基本上有一个习惯，是每个月我都会设定好自动转账这件事情。我大概有3到4个户头。上班族 Alan 每月在发薪日当天都会遵照4个账户存钱法，薪水自动转账分配到其他户头，有效的达到储蓄目标。我每个月大概会有30%是放在投资跟储蓄这一块。那我自己的习惯是我会分4个账户，这4个账户基本上就会在发薪日当天用自动转账的方式，先提前把该分配的先分配好，剩下的才会是我自己在休闲娱乐上面可以花的。所以这4个里面当然包含了有紧急备用的，然后理财储蓄的，第3个是固定支出的，最后一个账户剩下的钱基本上就是我那个月可以花的。Alan 踏入职场后就积极学习投资理财，研究如何赚钱存钱，不到25岁就存到人生第一桶金。我是在工作第2年之后存到第一桶金的。我在头2年的时候有做第一个，当然就是主要是定期定额啦。那定期定额就是主要买一些 ETF 相关的，就是以股票为主的。那第二个东西其实就是会买一些个股，对。那个股之外，当然那时候也就大概在2017、2018年就开始在看加密货币的产业。对，所以大概在工作1、2年周期有一些初步的了解。与其会赚钱不如会存钱，同样是上班族，有的就算领高薪身上却没半点积蓄，往往在不知不觉中陷入赚越多花越多的恶性循环。近日呢，有网友表示自己月薪9万，每月固定支出4万5，加上出国旅游花费，工作2年后几乎零存款。而根据求职网的最新调查也显示，39岁以下的劳工有超过20%是没有存款的零存族，而这个比例也较前2年高。
求职网调查更发现，把收入减掉支出后，有近四成的人出现财务赤字，已经连续六年恶化。职场专家分析，很多上班族就算在都会区工作，领取较高的薪资，但扣掉租屋、外食费、娱乐费支出后，自然而然变成月光族，不懂得理财，导致入不敷出，又有负债。整体来讲，我就是说，还是要建议上班族要有一个比较正确的理财观念，也就是说，毕竟要先考量，就是说收入要优先减去这个储蓄跟这个投资理财规划之后，才是等于生活的一些开销跟支出。而且如果善用这种复利效果，投资理财复利效果的话，其实还是有机会可以这个小钱累积成这个大钱哦，提早在这个退休之前做好退休金的一个规划。零存款这个有很多人都会，我要缴房贷，我要缴房租，那我甚至就是说我天天外食，甚至我叫很多的这个外送平台的每一餐都是吃外面，然后呢我还要休闲娱乐，那我甚至呢我还要出国去玩，然后我又要缴保费等等的，很多时候你就变成自然而然变成月光族，那你也觉得说奇怪，我也没有花什么钱，因为我以前就是这样花钱的方法，你根本都没有发现到说，哎，你在消费习惯上是不是有一些盲点。想摆脱新贫族命运，理财专家建议把收入分十等份，每月薪资一成当作保险规划，三成作为储蓄及理财，最后六成当生活费使用，专款专用，也可以依照个人经济状况做比例上的调整。说六万以下的，我觉得你用136这个原则是可以通则上去参考的。那另外一个我觉得可以参考的就是我们主计总处啊，每一年都会公布在台湾来讲啊，平均的各个县市的生活成本，台北是差不多29000左右，我的薪水如果是差不多是5万块或6万块好了，等于扣掉这29000的部分，你应该还要有31000可以来做你的这个其他的，不管是你去储蓄，或者是去理财，或者是去做一些，比方说缴保费等等的这个开销，用这个来做一个基准，我觉得也是大家可以参考的。面对通膨、高房价，如果不从年轻开始规划做准备，改变花钱习惯，现在的穷忙青年恐怕成为未来的贫穷老人。TVBS 新闻，黄冠伟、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